你有没有过这样的经历？一个在当地很知名的地方，你只有小时候去过一次，后来就再也没有去过了。这里是北京的八大处，和我同龄的人小时候都应该去过。你还记得那是什么时候吗？反正我已经是40多年没有再去过这个地方了。今天重新走一走八大处。八大处公园，其实在我的记忆里已经完全想不出八大处是什么样子了，只记得当年从八大处徒步走到香山过一次。谁的鸳鸯？鸳鸯。进入公园，早已不是记忆中当年的样子了。那是什么？那是几处啊？这有一棵许愿树。八大处公园位于北京市著名的西山风景区的南麓，现在是4A 景区。我这边有40多年没有来了。这里是一座历史悠久、盛名远播、风水宜人的山地佛教寺庙园林。这里的8座千年古刹星罗棋布地分布在山林之中。前面来到了八大处的2处灵光寺，寺内有很多高大的古树，现在是秋天，叶子都非常漂亮。灵光寺内有很多的古迹遗址，这是寺内的一个辽代的佛塔基座的遗址。这是建于清乾隆年间的金鱼池，有点江南园林的感觉。抬头可以看到灵光寺的塔，我们走过去看一看。这算是八大处里最醒目的一个建筑。这是一座舍利塔。这个八大处2处的灵光寺，因为供奉着世间罕存的释迦牟尼的灵牙舍利而驰名海内外。这个舍利塔应该是重新修复了，非常的华丽壮观。这里的环境非常优美。佛牙舍利塔。这个2处在一进门不远的地方。玉佛殿。灵光寺内还有很多其他的大型建筑。旁边有一座玉佛殿，殿前一个高大的银杏树。看看这些建筑多壮观。往上走还有一个新修的许愿台。现在离开2处，3处一路往上。地藏殿。为什么没有看到1处呢？其实1处是在公园外面的长安寺。地藏殿。准备从2处开始一路爬山到最顶端，途中经过一个地藏殿，这里墙上的浮雕非常的精美特别。镂空雕刻的真漂亮，太精美了。从地图上显示，2处、3处、4处相邻不远，感觉八大处现在有非常多的寺庙建筑。很快来到了3处三山庵，进去看一眼。这个三山庵创建于金代，已经有900多年的历史了，是一座布局精巧、构筑工美的4合院落。往4处走。前面是八大处的4处大悲寺，走到这里还是非常轻松的。有一个大台阶。大悲寺在元明2代都是名刹，在清代的康熙、乾隆时期香火非常的旺盛。康熙来过这里好几次。这个山门上镶嵌着还有康熙的印章，敕建大悲寺匾额。敕建大悲寺。这个大悲寺是3进院落，上面还有一个大雄宝殿。第一进正殿是大雄宝殿。地藏殿。大雄宝殿里的18罗汉雕塑是幸存的艺术珍品，很难得。后面还有。往前去第2院落。
这个大殿后面有2棵银杏树，树干高耸，非常的粗，需要几个人才能合抱。银杏树全掉了，可惜昨天的一场大风，这个银杏树的叶子基本都掉光了。看，满地都是银杏叶。来个慢动作。这2棵银杏树，据考证，树龄已经超过了800年，目前还是长势旺盛的。这个大悲寺也是创建于宋辽时代，距今已经有900多年的历史了。寺院内文殊殿、观音殿、大雄宝殿都很全。这是出来4处，继续往5、6、7处走。离开4处需要走比较长的路才能到5处。不过这段路都是缓坡，可以慢慢的走，并不累。这个是5处，前面到了5处龙泉庵。这里曾经有明清2座寺院，后来清道光年间2寺合二为一。这个龙泉庵是坐西朝东的，进入寺门看见一个雕栏方池，这里的水便是远近闻名的龙泉。进到里面看一看，高大的古树。这个龙泉庵里有很多的殿堂，包括文昌阁、大雄殿、卧游阁、祖师堂。走到这里并不觉得累，相比于爬香山的鬼见愁，这里确实轻松多了。路上还看到一大片天外巨石，前面有座桥，分岔路口，一边是山路台阶，一边是平路。这里还有个小亭子，冰川飘立一个大石头，冰川时期的大。继续往前走，前往6处。祈福迎祥，香界寺，看一眼。这个是8大处的6处香界寺，也是8大处里最大的寺庙。这是一棵大油松，好高大。这个香界寺是康熙、乾隆的帝王行宫。香界寺创建于唐朝，最初的时候这里叫平坡大觉寺，在明朝的时候重修，改成大圆通寺，到乾隆年间又重修，改成香界寺。这里有一块石碑，非常的珍贵。敬佛碑，来看一看康熙的字。这康熙的2个字，敬佛，康熙体的字。这个很珍贵啊，这个是一个珍品。碑的正面是个佛头雕像，旁边老先生说这是阴刻阳雕，这比较罕见的做法，看得见吗？得有上百平米吧。看院内这个巨大的古树。这个香界寺占地面积将近20亩，规模非常的宏大，过去是8大处最辉煌的寺院。这里地势比较高，所以来的游客并不是很多。从这里继续爬山，前往7处。6处到7处，很多地方都是这个木栈道。天真蓝。这里的空气非常的清新。木栈道楼梯的2旁有不少的红叶出现了。对了，现在是红叶季，但是8大处在山下面基本上看不到什么红叶。8大处的红叶，一个是在山顶，一个是在缆车的一部分下面。这次上山的路上没有经过那个红叶区，前面就要走到缆车的终点，也就是山顶附近了。这边有不少的彩铃和红叶，很漂亮。山上有一个关帝庙，这是关帝庙。看看山顶的这些红叶。到山顶除了徒步爬上来，也有缆车。不过我这次是徒步走上来的，大概不到2个小时。和旁边的香山鬼见愁相比，爬这个山还是比较容易的。这边海拔大概480米左右。
看，多漂亮的树！山顶是一个天然的观景台，可以看到远处的市区。穿过这个牌坊，往前走就是七处。路上看到一个玉制碑，上面有乾隆的诗句。八大处的七处是宝珠洞，也是山势最高的一处。这里巍峨峻峭，苍莽雄浑，可是现在没有开放。前面就是宝珠洞的入口。八大处山顶的是七处宝珠洞，这一路从2处往上走，2处、3处、4处、5处、6处、7处，到了7处就是最高点了。8处在哪儿呢？我开始说过，八大处的1处是在公园外，那8处呢？8处其实在另外一条线上。再从山顶上看一看远处的风景。可能绝大部分来八大处游玩，爬到7处的就非常满足了。确实，山上的红叶不错，风景也不错。不过我还是要去8处的。8处要下山，再从另外一条路走。为了节省体力，准备坐索道下山。这个索道单程的票价是70元，正好可以从另外一个角度，从高处看一看八大处公园。这个八大处公园是由西山的余脉、翠微山、平坡山、芦狮山所环抱，3山的形状像是一个座椅，8座古刹星罗棋布地分布在3山之中，自然天成的12景观更是闻名遐迩。古人曾经称赞这里，3山如华屋，8刹则如屋中的古董，12景则像屋外的花园。又有人说，香山之美在于人工，而八大处之美在于天然，其天然之美又有过于七山诸胜景。索道经过了山上这片红叶区，原来是在这一片大道，所以如果想登山看红叶的，可以走索道下面的这条徒步路。红叶也不少呢，这是一片红叶道。这个索道的长度还真不短，大概有1000多米，所以70块钱还能接受。其实爬山的时候没有感觉有那么高，可能一路上的古刹太多了，慢慢的走就不觉得累了。从索道下来，往左一直走800米就是8处的所在地。往8处走的这段路都是缓坡，所以比较容易。一路上的树林还挺漂亮。正果寺前面这个单独的一个寺庙就是八大处的8处正果寺。这个正果寺也是8座古刹中最古老的寺庙，建于隋末唐初，历经了宋、元、明清历代修建而成。寺中有一株古黄莲木树，树龄600年以上，是京城独有的。这个正果寺非常的幽静又漂亮，简单参观一下。如果是秋天，这里非常值得单独走一走的。正果寺的终点有一个茶室，这边还有很多特别的景观。这里有些建筑设施都应该是近几年修缮完工的。走了一大圈，你记得住八大处的8处吗？分别是公园外的长安寺，然后里面分别是灵光寺、三山庵、大悲寺、龙泉庵、香界寺、宝珠洞和正果寺。八大处也因8座古寺而得名。这8座古寺最早建于隋末唐初，经过宋元明清历代修建而成，
其中灵光寺、长安寺、大悲寺、香界寺、正果寺5个寺都是皇帝敕建的。八大处的交通还是非常方便的，门票10元。现在正是金秋送爽的时节，有时间来八大处走走吧。